日前，洪明浩一族街头篮球大片释出，镜头中的洪明浩在街头忽明忽暗的光影下帅气玩转篮球，展现出不凡的篮球实力与热血青春。洪明浩身穿黑色吊带背心，搭配军绿色休闲裤，化身活力体育生，健硕好身材若隐若现，超吸睛。他还戴着黑色针织帽，难掩男神气质，剑眉星目，帅气十足。黑色的简约款背心，胳膊上还系着一条丝巾，下身穿军绿色长裤，比较简单的一套私服，看起来青春活力，时尚又帅气。少年与篮球，肆意挥洒的汗水，洪明浩诠释了少年该有的年轻姿态，直视镜头魅力十足。黑白搭配更显手臂线条，虽然戴着黑色的针织帽，但可以看出他的头发长长不少，露出的头发也轻松打造出潮酷感。脚上搭配黑色运动鞋，整体效果看上去显得干净利落，又有少年人的帅气风发气。喜欢就订阅呗。